哇塞！朋友们，这种整块的老腊肉有没有见过？2个人才抬得动，像一块木板一样。这个是老乡昨年的腊肉，经过1年的烟火慢熏，这个表面它的这个皮已经非常的干了，非常的香了，而且黄亮黄亮的。这一块就是老乡去年养的2只多，看它的皮已经熏得金黄金黄的了。看到背面，经过1年的烟熏火燎之后，它那个颜色变得深红深红的，更有年味了。只有在山里面海拔比较高的地方才能这样酿制腊肉，因为它的气温比较低，不需要放冰箱，它也不会坏，1年都会用烟给它熏。哇，根本一个人哇抬不动啊！1、2、7，这种老腊肉上炕都是要纯杀。哇，这个是1年的，这一块是2年的老腊肉了，那上面还是3年的。在我们北川的大山深处，这些祖祖辈辈，他们做腊肉都是这样，整块的。第一就是为了方便挂，不用花很多块；第二就是烟熏的时候，它不会有很多这种黑边，这样吃起来更加方便。想吃的时候隔一块就可以了。